骑士同学会，骑士们竟开始大抱怨。明明这场戏没有我，可是我要留下来观摩。那时候很像在当兵哎，我们拍戏，然后全部的人六点就要到。你没有台词的时候，你也要在后面出样子。这样子不夸张，一小时。抽筋了，虽然收视率很好，然后大家都认识我们小朋友，就说哇好红好红，可是其实我们真的赚很少钱，怎么没有其他的机会，或是起码就今晚11点18岁不睡。